他是个还未来得及蜕变的丑小鸭，家人嫌弃，朋友鄙夷，就连相亲对象也对他嗤之以鼻。或许是被否定了太多次，他总是很自卑，也不懂得拒绝。这天，暗恋的上司找到他，希望他能扮演派对的跳舞熊。天气炎热，这是份没人愿意接手的工作，但上司却料定他不会拒绝。他倚仗的是女孩悄悄写给他的那些匿名表白信。女孩不知这件事情早已被上司当成笑话，说给了身边的同事听。于是，在派对上，他伤心跑开，躲在电梯里悄悄抹着眼泪，直到电梯再次响起，才又慌乱地将头套戴了起来。而他命运的齿轮，在眼前这个混混似的男人踏进电梯那一刻起，便悄然开始了转动。电梯很快出现了故障，封闭空间内的温度开始逐渐升高，男人热得脱掉上衣，可还是没有丝毫缓解。他瞅了瞅身边的大熊，将手伸向了裤子的拉链。Oh shit！ 男人赶紧表达歉意，并慌忙地将衣服穿好。沉默片刻，他忽然觉得对方有些眼熟，定睛看去，男人这才想起，女孩正是今早路过家门口，并让他眼前一亮的楼上邻居。许是衣服比较笨重，女孩尝试了几次都未能成功。见此情况，男人主动提出可以帮忙，将头发捋至前方。女孩有些害羞，拉链似乎卡住了布料，男人猛一用力，却不小心将女孩的衣服扯了下来。这时电梯也恢复正常，羞愧之下，女孩赶紧逃离了这里，连头套也忘了拿。一路追随，男人终于在图书馆找到女孩，归还头套后，他希望女孩能帮忙推荐一本书。8 साल बाद अगर जैसे कोई जेल से छूट के बाहर निकलता है तो उसे क्या पढ़ना चाहिए？女孩随意推荐了一本，却不知男人其实根本没有看书的习惯。而在之后的日子里，男人开始频繁地借书还书，每一次还书，书本上总会多出一张卡片。女孩从未在意，只是随手将它塞进了书本。这天，父亲又为萨奴寻了一门亲事，毫无例外，这一次依然以失败告终。根据当地习俗，倘若姐姐未曾出阁，妹妹也是绝对不能嫁人的，这让早已有了男朋友的妹妹万分着急。她怒斥姐姐是个老阿姨，从来都不知道打扮自己。善良的萨奴没有争辩，只是默默流泪，觉得耽误了妹妹。而也正是这一晚，他第一次鼓起勇气，决定要去改变自己。于是这天深夜，趁着父母都已熟睡，萨奴冒着被封建教条处罚的风险，来到楼下找到了英德尔。他先是道歉，随后面露难色，迟疑了很久才开口道तुम प्लीज अपनी मंडे वाली गर्लफ्रेंड से कहो कि मेरा मेकओवर कर दे, मेरी सिचुएशन बहुत डेस्परेट है। 原来这天上班时，萨奴无意间看到了一本时尚杂志，封面上的不是别人，正是前些天下楼时英德尔搂着的那个女人。听到对方的请求，英德尔只是沉默不语。萨奴不知，两人其实在几天前已经分了手，还未来得及回答，房门却被突然打开，正是英德尔的前女友。瞧见眼前的两人，他顿时大发雷霆，老古董不检点，各种羞辱的话语脱口而出。委屈的萨奴想要离开，却被英德尔及时叫住。他推开前女友，来到了萨奴面前。Now say sorry。ना बोलूं तो ना बोलूं तो अपनी कफ परेड वापस जा सकती हूँ。英德尔对他人的极力维护，让前女友气急败坏。临走前，他用力将酒瓶砸向萨奴，好在英德尔反应迅速，及时将萨奴护在了怀中，但他的后背却被玻璃刺伤。愧疚之下，萨奴执意要陪同英德尔前去药店，却不知这一幕刚好被小区保安看在了眼中。हेलो हाँ सेक्रेटरी साहब।简单包扎后，回到家的英德尔一头栽倒在床上，沉沉睡去。萨奴抬头望去，却瞧见鲜血已经染红了被单。焦急之下，他赶紧为英德尔处理伤口，而这一幕刚好被赶来的父亲看在眼中，缓缓走到女儿面前。良久的沉默后，英德尔想为萨奴解释，却被煽风点火的围观者所打断。而当着这么多邻居的面，一向看重脸面的父亲没有办法，只能拿出手机，做出了那个最残忍的决定。क्रियाकर्म करने वाले पंडित को बुला लो। किसका? तेरी बेटी मर गई ना, सरू।等父亲离开，萨奴早已哭成了泪人，执行最后仪式。这意味着从此他变成了一个无家可归的人。可即便如此，善良的萨奴还是觉得亏欠了英德尔，他向他说对不起，随后抹着眼泪准备离开。कहाँ जा रही है? ऑफिस क्यों? क्योंकि अब छुट्टी करने का ओकेजन मेरा।很快母亲打来电话，她自然不信女儿会和别的男人有染，也知道女儿有她的理由。而在听到萨奴的一番解释后，心疼的泪水潸然而下。मैंने कावेरी को प्रॉमिस किया था कि मैं उसकी शादी करवाऊंगी। जो भी हुआ, नन्ना फाइनली कावेरी की शादी के लिए मान गए।
回到工作的图书馆，萨奴开始寻找住的地方，只是时间仓促，直到下班，他依旧没有找到任何一个落脚点。正孤独无助时，英德尔出现在了身旁，他没有说话，只是接过萨奴手中的租赁报纸，然后坐在他身旁，将一串钥匙递给了他。萨奴不知，看似粗糙的英德尔，实际上却是铁汉柔情。他不仅为萨奴找了落脚点，同时也正在联系一名更加顶尖的造型师。第二天一早，英德尔带着萨奴前去置办家具，本来一切正常，只是在一处酒水摊前，萨奴却抢过英德尔手中的烈酒，一口气喝了下去。没过多久，眼中的人物开始出现重影，而萨奴也第一次彻底解放了天性，扒了老板的水果摊，拯救砧板上的鱼儿，见人就送的飞吻，还有那抱着垃圾桶的魔性舞蹈，这一系列非正常的操作，直接打了英德尔一个措手不及。但他却始终未曾离开，只是紧紧跟随萨奴，默默陪伴着这个可爱的疯女人，直到她躺在地上沉沉睡去。第二天，两人接着出门购物，英德尔掏出先前所借的书籍，再一次递给萨奴，希望他能帮忙归还。可这一次，萨奴依旧没有注意到夹在书本上的那张卡片。他询问英德尔，自己到底是个怎样的酒鬼。英德尔强忍上扬的嘴角，然后告诉他romantic。说完这4个字，英德尔便转身去了对面超市。这时萨奴远远瞧见前方一个男人掉落了钱包，一旁的乞丐捡到却并未归还，他立刻上前与其理论。赶来的英德尔接过钱包，萨奴本以为他会将失物归还，可在看清钱包主人的身份后，英德尔却将钱包再次甩给乞丐，随后转身就走。萨奴追上前，希望能将东西还给失主，却并没注意到，此时英德尔脸色早已变得难看起来。इंदर सुनो इंदर Get lost! 直到夜幕降临，英德尔的情绪才慢慢平静，意识到自己的冲动，他赶紧给萨奴打去电话，但却显示无人接听。来到萨奴居住的地方，家里也没有人，四处寻找无果后，一向处事不惊的英德尔第一次开始变得慌乱起来。就在他焦急万分时，眼前出现了一个熟悉的身影，他瑟瑟发抖地坐在公交站台前，是那么的惹人心疼。瞧见找来的英德尔，萨奴委屈的声音有些哽咽。 I would be zero。 तुम सॉरी हो हाँ तो देन से सॉरी 紧紧扑向英德尔怀中。此刻他所能依靠和信任的唯有英德尔一人。回去的路上，英德尔刚想解释原因，却被萨奴提前开了口。原来他早就从书中得知，那名失主不仅是个知名律师，同时也是英德尔的父亲。 renowned lawyer Rajinder Lal Parihar with his son Inder Lal Parihar in front of their 1858 oak tree. नफरत है मुझे उनसे। 见英德尔不愿多说，萨奴也并没有多问。沉默片刻，英德尔询问萨奴是否有捷径可以让父亲重新接纳他。萨奴说，除非有知名院校的人愿意娶她，才有可能得到父亲的祝福。 तो कर लो शादी। विभूति आंटी से किसी को शादी नहीं करनी। 听到这里，英德尔没有说话，只是让司机调转了车头。而一场由丑小鸭到白天鹅的华丽蜕变，也终于是姗姗来迟。造型店中，英德尔联系的造型师早已等候多时。他先是打量了一下萨奴，随后摘掉他的眼镜，量出他的3围，制定他的发型，只是稍加改造，那张被埋没的精致面容便已经可窥一斑。换上漂亮的衣服，萨奴的内心也变得愈发欢快。他看着眼前这个默默付出的男人，眼中尽是掩盖不住的情愫。而当萨奴换完最后一套衣服，就连早有准备的英德尔在瞧见那张面容时，也不禁陷入了短暂的失神。 कैसी लग रही हूँ? आज के बाद तुम्हें कोई विभूति आंटी नहीं बोल पाएगा। अम्मा कावेरी और नाना मुझे ऐसे देखते तो बहुत खुश होते हैं। तो चलो उन्हें दिखाते हैं। 第二天一早，英德尔就带着萨奴来到了家门口，只是满心的欢喜和期待，却在瞧见房内的最后仪式时，瞬间化为乌有。他从未想过，父亲竟会真的狠心与自己断绝关系。含着眼泪走下楼，萨奴的声音有些抽噎。 इंदर, ये जो प्रिटी फेस तुमने मुझे दिया है ना, और इसको देख के जब कोई अच्छा लड़का कहेगा कि marry me sir, तो I will say yes please. 等收拾好心情，萨奴以全新的姿态回到了工作，所过之处无不引人侧目，就连曾经不屑一顾的上司也开始对他另眼相看。他一改前态，开始频繁出现在萨奴身边。可面对这个自己曾经暗恋的男人，此时的萨奴却只想躲避。英德尔问他为什么， अब मत पूछना क्यों.
有时薄薄的一层窗户纸，倘若无人戳破，也可以遮蔽一切。在英德尔看来，那些夹在书本中未被回复的卡片，就已经代表了萨奴的态度。何况自己一个坐过牢的恶人，又怎能配得上善良的他呢？这天，上司再次找到萨奴，一番甜言蜜语的攻势下，他突然牵起萨奴的手，竟直接开始了求婚。虽然开心，但萨奴却并未直接答应，而是在见到英德尔后，将这件事情告诉了他，并询问他自己该怎么办。हाँ कह दो।电梯缓缓合上，此时的英德尔并没发现，一抹失望早已爬上了萨奴的脸庞。之后的日子，萨奴和上司的约会愈加频繁，看着两人的甜蜜，英德尔只觉得心脏痛得厉害。桌底那被紧紧攥着的酒杯，也因用力过猛怦然碎裂。他不知疲倦的锻炼，整日整夜的喝酒，却还是会在接到萨奴请求帮忙置办婚礼用品的请求时，毫不犹豫地选择帮忙。婚礼将近，他接到了新娘的第一份邀请函，本想拒绝，但萨奴却告诉他。 इंदर तुम नहीं होगे तो कोई नहीं होगा मेरा अपना。婚礼当天，萨奴一袭动人的红色婚纱，明艳而夺目。只是在眉眼之间，一抹微蹙却显得不合时宜。他的目光始终停留在英德尔身上，可英德尔却没勇气看他，只是摘下路旁的一朵玫瑰，放在了他目之所及的车窗前。婚姻登记所中，亲朋好友汇聚一堂，可随着时间的流逝，新郎却迟迟没有出现。随着嘲笑声传入耳中，萨奴跑出房门，来到了上司的家门口。他想要一个解释，然而上司却告诉他 मेरे माँ बाप ने इस रिश्ते से ना कर दी। I'm sorry。大脑瞬间一片空白，这是萨奴最害怕的事情。他已经被家人所抛弃，而现在他又变成了那个被丢下的人。撕碎车窗前的那朵玫瑰，萨奴无助地站在原地，失声痛哭起来。英德尔没有说话，只是将滑落的婚纱重新为他披上，然后紧紧将其揽在了怀中。来到早已预定的蜜月酒店，萨奴跳进浴缸，发泄着心中的不满。英德尔默默伴其左右，始终未曾离开。可当萨奴向前吻来时，他却选择了躲避。 कल सुबह तुम मुझे हेट करोगे सर। 英雄难过美人关，萨奴的一次次主动，终究还是让英德尔选择了留下。翌日醒来，见萨奴不在身边，英德尔向窗外望去，却看到萨奴和找来的上司抱在了一起，同时手机收到一条短信 अभिमन्यु मिलने आया था। समझ में नहीं आता तुम्हें सॉरी बोलूं, थैंक्स या फिर गुड बाय। 扔掉手机，英德尔顿时心灰意冷。原来自始至终，他只是个替代品。回到家，英德尔收拾好行囊，准备离开这个城市。但让他没想到的是，萨奴的妈妈竟找上了门。原来小女儿即将结婚，她希望英德尔可以帮忙转交一下邀请函。本想拒绝，可一旦涉及到萨奴两个字，所有的坚决和狠心便黯然失色。然而当英德尔来到图书馆，却发现萨奴已经辞了职。于是他又找到萨奴的上司，希望他可以代为转交邀请函。可上司却一脸凝重，说自己后来的确又去见了萨奴一面，但自那次之后，他们便再没有见过。英德尔眉头紧锁，总感觉对方隐瞒了一些事情，不好的预感涌上心头。他调动所有的人脉，找了很多地方，却始终没有萨奴的消息。好在经过不懈努力，英德尔还是在一片丛林中找到了静静发呆的萨奴。 मेरे पास एक गन है और अगली बार अगर तुम मुझे बिना बताए चली गई ना तो उसकी 6 की 6 गोलियां यहाँ और यहाँ चला दूंगा। 见萨奴起身想走，英德尔追上前，问他为何不声不响的消失。 क्योंकि सिंपैथी फ्लिंग के बाद एक दूसरे को हेलो नहीं बोलते, अवॉइड करते। अच्छा तो तुम इसलिए भाग रही हो? भागी नहीं हूं मैं, बाकायदा मैसेज करके आई हूं। 原来信息里的那句我该说对不起、谢谢还是再见，其实是萨奴在征询英德尔的意见，那是想和上司说的话，而并非他和上司附和想对英德尔说的话。只是萨奴始终未能收到英德尔的答案，就像他准备嫁给上司之前，每一句言语的试探，每一个眼神的流露，每一次意见的征询，都未能得到这个男人的回应。萨奴是自卑的，他自然的以为英德尔不喜欢自己，陪伴也只是出于同情，这种并非最佳选择的爱情，对两人都没有好处。 उस रात जो कुछ भी हुआ, वो सिर्फ अभिमन्यु को बुलाने के 2 पल। 英德尔心脏猛地一滞，他不再去看萨奴，只是低头不语。良久之后，才默默地转身离开。而当英德尔消失在视野后，萨奴这才卸下伪装，大步地奔向马路，跪在地上嚎啕大哭。只是英德尔又怎会真的离开？他重新出现在了萨奴面前。萨奴起身抹干眼泪，对视良久后，一把扑向了英德尔怀中。 अब बताओ मैं तुम्हारे कौन हूँ? बताओ मैं तुम्हारे कौन हूँ? सरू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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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医院中，医生告诉英德尔，萨奴脑中长了一颗肿瘤，情况十分不乐观，万万不能随意乱跑。 और यही बात मैंने सर और उसके फियांसे को समझाई। एक सेकंड अभिमन्यु या
愤怒的英德尔找到上司，一拳打在他的脸上。只是上司的一番解释，却让这份愤怒眨眼间变成了心疼。原来公司管理着员工的日常体检，所以会提前知道他们的身体状况。而那日上司之所以去找萨奴，就是为了将事情告诉他。तब झूठ क्यों बोला? इंदर को कुछ नहीं बताओगे। यही एक प्रॉमिस लेकर चली गई।回到医院，英德尔接过萨奴的东西，无意间看到了一条手链，再看向他的手机，原来是给妹妹精心准备的结婚礼物。英德尔知道萨奴一定特别想去参加妹妹的婚礼，只是如今以他的身体状况，再加上父亲的排斥，怕是很难顺利出席。于是为了不让萨奴留有遗憾，英德尔乔装成工作人员，在婚礼现场布下了很多摄像头。等萨奴醒来，他带着他走进一栋楼房，穿过有些狭窄的走道，拧动钥匙，房门随之打开。而一场精心设计的浪漫，在这个看起来有些杂乱的地方，也正在悄然拉开序幕，像是排练了很久一般。英德尔熟练地撬动各个开关，房间内开始变得明亮起来。他晃动台上的纸人，灯光依次亮起，拉下绳索，漫天的丝带飘落而下，看似杂乱的空间，眨眼就变得温馨而浪漫。按下手中的按钮，一台小火车缓缓而行，上面装载的是一台遥控器。揭开身后的白色布料，7台正在放映的电视映入眼帘，正是妹妹的婚礼现场。萨奴惊喜地起身，转头是英德尔递过来的代表祝福的花朵，以及他浓情似水的眼神。而那句被深埋心底的话，这一刻也终于脱口而出。萨奴先是一愣，随之会心一笑。他曾无数次想过能听到这句话，只是如今他却不能做出内心的选择。ना मैं तुम्हारी फर्स्ट चॉइस हूँ, ना तुम्हारे लिए बेस्ट चॉइस हूँ। तुम मेरी ओनली चॉइस।萨奴不再让英德尔开口，因为他怕会忍不住答应下来，他怕会耽误这个好男人的一生。回到医院，萨奴再次陷入了昏迷。英德尔喝得酩酊大醉，他来到萨奴家中，本准备把实情告诉他的父母，却一眼瞧见照片上那代表诅咒的花环，径直走上前，他一把将花环扯了下来。萨奴的父亲闻言赶来，一巴掌打在英德尔脸上。英德尔并未还手，只是固执地说道： इसकी फोटो पे हाथ लगाना बंद कर दीजिए। क्या कर लेगा तो? फिर थप्पड़ खाने आ जाऊंगा आपके घर।第二天一早，警官就找上了门。在众人的举报下，英德尔被强行带回了警局。与此同时，医院里的萨奴醒来，在他的强烈要求下，医生准许了他的出院申请。只是他在医院门口等了很久，始终没能等来英德尔。警局中，英德尔提出想要打个电话，却遭到了无情的拒绝，生怕萨奴醒来见不到自己。焦急之下，英德尔没有办法，只好强行冲出了警局。另一边，萨奴来到曾经工作的图书馆，无意间他翻到了英德尔先前所借的书本，而那些被忽视的一张张卡片也终于浮现在眼前。भालू गर्ल, कॉफी? कॉफी नहीं चाहिए तो हाउ अबाउट टेकीला? आज लिफ्ट में एक लड़की से मिलके लगा लाइफ की बेस्ट चॉइस मिल गई। 萨奴喜极而泣，原来所爱之人竟一直都在回应着自己，原来所有的陪伴都是因为喜欢。 तुमसे मिले 27 दिन 9 घंटे हुए हैं, पर तुमने कोई जवाब नहीं दिया। So I guess no thank you है, but कभी भी मूड बदले तो call me。 拿起手机，萨奴拨通了英德尔的电话，只是手机铃声却在房顶响了起来。与此同时，英德尔正与警方展开着一场激烈的追逐赛，他打翻所有追上来的警察，直到瞧见警官，才压下了心中的怒火。看出英德尔眼底的坚决和焦急，警官心头一软，决定先让他完成自己的事。几番寻找，英德尔来到图书馆，终于看见早已红了眼眶的萨奴。他拉起萨奴就走，准备带他回到医院，可萨奴却停下了脚步。 कहते हो तुम्हारी बेस्ट चॉइस हूँ, फिर उस अभिमन्यु से शादी करने की परमिशन क्यों दी? जरूर तुम मेरी बेस्ट चॉइस हो, लेकिन मेरे जैसा क्रिमिनल तुम्हारी बेस्ट चॉइस नहीं। 所有误会都已解开，萨奴的心中百感交集。他上前一步，那些在心中预想过无数遍的词句，在这一刻终于有了说出口的勇气。 Marry me, Indra. 一把将萨奴揽入怀中，这条崎岖颠簸的爱情路，终于是让两人短暂的走到了一起。一旁的警官将一切看在眼中，许是有过类似的经历，他的眼眶有些泛红。稍微迟疑后，他打开了英德尔的手铐。 मेरी तरफ से शादी का तोहफा। 这天晚上，萨奴躺在英德尔怀中，商量着明日的结婚事宜。看着手上象征祝福的曼海蒂图案，他告诉英德尔，等他走后，不可以在他的照片上挂上花环，只需要将它埋在美丽的树底，这样家人前来看望时，他就可以化身为花。为了让婚礼尽可能的完美，英德尔连夜再次来到了萨奴家。他扯掉被重新挂上的花环，径直找到了萨奴父亲，举枪威胁道： आज के बाद इस पे माला नहीं चढ़ाएंगे आप, क्योंकि कल सरू की शादी है।
英德尔的情绪有些失控，本就不多的希望对方能参加婚礼的期待，此刻也变得荡然无存。只是英德尔并不知道，在这个死要面子且固执的父亲身后，右手紧紧攥着的是大女儿最喜欢的一本诗集。两人的婚礼很简单，观众也只有警官一人。在牧师的主持下，他们宣读誓言，互换真心。可就在英德尔准备为萨奴戴上花束时，萨奴的父母却出现在了门口。看着表情严肃的父亲，萨奴眼眶通红，他扑向父亲怀中，一遍遍地请求他能让自己嫁给英德尔。瞧见消瘦许多的女儿，一旁的母亲潸然泪下，轻轻推开萨奴。父亲从口袋里拿出代表祝福的圣徽，点在了女儿的额头上。अब दुल्हन लग रही हो。萨奴喜极而泣，于他而言，能得到父亲祝福的婚礼才算是完整的婚礼。只是当他再次看向英德尔时，眼里却是一片模糊，强撑着露出微笑，为英德尔挂上代表幸福的花束。直到在登记簿上写完名字的最后一笔，萨奴的身体才终于再难支撑，重重地倒在了英德尔怀中。医院中，父亲站在女儿的床头，眼里闪烁着泪光。他问萨奴是否恨他，萨奴只是微笑，随后伸手说道आपको बहुत मिस करती हूँ नाना。上前握住女儿的手，父亲询问医生萨奴什么时候可以回家。他想要邀请所有的族人重新迎接女儿的回归，只是医生却低下了头，沉默良久，才遗憾地说道 Excuse me。霎时间，父亲的脑中一片空白，他踉跄着瘫倒在病床前，心中的悔恨和自责也决堤般的奔涌而出。病房外，英德尔偷偷抹着眼泪。这时，警官走了过来，他将萨奴遗落的东西递给英德尔，同时还特意提醒道，在萨奴经常租借的这本书中，第65页写着1994至2015年，同时里面还夹着一朵被重新拼凑的玫瑰。 उसी पेज पर तुम्हारी फोटो है, तुम्हारे बाबा की फोटो है। 英德尔冲出医院，他当然明白萨奴的用意，被重新拼凑的玫瑰是希望他能和父亲之间不再有隔阂，而1994至2015年正是他此刻愿意来找父亲的原因。 गार्डन में वो पेड़ अभी भी है क्या? हाँ है। मुझे उस पेड़ के नीचे 2 गज जमीन चाहिए। इस बार किसका खून करके आए हो? 见话不投机，英德尔转头就走。而当他回到医院，再次见到萨奴时，也终于说出了自己坐牢的原因。原来英德尔并不是真正的罪犯。8年前，他视作亲人的保姆由于正当防卫，不小心杀害了叔叔。为了不让保姆坐牢，他主动提出了顶罪。只是让他没想到的是，身为大律师的父亲却拒绝为他辩护。这也正是英德尔恨父亲的原因。 लोग साथ साथ इसलिए नहीं रहते क्योंकि वो भूल जाते हैं। लोग साथ इसलिए रहते हैं क्योंकि वो माफ कर देते हैं। 英德尔知道萨奴之所以如此执着他和父亲的关系，只是不忍心今后他再次变成孤零零的一个人。预感到时间所剩无几，萨奴让英德尔靠在自己肩头，轻轻拍打他的臂膀后说道：“此话一出，英德尔的心脏顿时一阵绞痛，眼眶也早已泛红。他紧紧将萨奴揽在怀中，良久之后，才吻向他的脸颊，声音哽咽地说道 I love you。 I love you. To the square of infinity. “随着一气刺耳的声音传入耳中。Я помню той ночью.